lot of outlets. Gracias. You've got a lot of, plenty of outlets. You've got 1, 2, 3, and the 4. Oh my gosh, this is amazing. This is amazing. This is very good. This is real nice. This is real nice, everybody. I can finally chill down. Alright. Oh, I have no place to put my short. Take my heart. Take my heart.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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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Take my hand. 听过吗？哎，是。Da da da, that is now or never. I never live forever. That is my life, brother. Oh, it's. What a. Take my hand. Way off. 太离谱了。我不能，我不允许你这样子 insult Bon Jovi， 好不好？ Bon Jovi 不是拿来，哇， Bon Jovi 不是拿来这样消费的， OK？ OK。It's cool. It's Let's life. Body of a boy, make a big noise playing in the street. Gonna be a big man someday. You got mud up your face. You big disgrace.Kicking your can all over the place. City. We will rock you. Hey. 有默契，有默契。我如果唱一句，你可以接着唱下一句吗？试试看啊。OK。我看我认不认得。OK。Hey Jude. Don't be afraid. Right. Country road.Take me home to the place I belong. West Virginia, Mountain Mama. Take me home, country road. You are my shami, the one desire. 'Cause I know, da, da, da. 'Cause.I want it that way. Tell me why. Ain't nothing but a mistake. Tell me why. Tell me why. That better hear you say. Hey. 不会。还有什么？换你唱一句，我看我能不能接。You sing one, I got it. 你唱一句，我看我能不能接。His name is Cain. My name is Jane. 这个也顺，但我感觉。He got a big hook. 换一点点。再欢迎 Sandy。Sandy， 我们现在在哪里？我们在 selfer seat。等一下。We are in the selfer seat， and we are so tired right now because we just finished how many interview today? Six. We got 6 interview today and 6 photograph sections. Like we're like ran off the power. I'm at the payphone. Cause I got a payphone. Maroon 5，400人在看我直播，哇，400个人，四倍了。哎，你真的长得像小杨哥哎，你真的很像，你那个发型跟你这个穿着就是小杨哥啊。你在跟我开玩笑？你可不可以跟我说，来一二三，我们兄弟们上车啊！你真的很像小杨哥，以后大家看到你就会叫你小杨了。我要去洗澡，快点，你快点，你先快点给大家表演一下小杨哥。我不会，你就说。来，这个加这个加这个，来，兄弟们上车。来，这个加，这个可乐零卡的哈，黑色瓶盖，再加一个，要倒 Red Bull，OK，来，这什么一藤原，不管绿茶，无糖绿茶，不管，来两瓶红牛，一瓶绿茶，一瓶可乐，这样总共多少钱？大概100块，我现在这里，39不行，39不行，厂商不过，厂商不过，20九，可不可以？20九可不可以？
可以可以可以，一百分一百分一百分。那我就只能当大洋哥了，亚布罗。其实我有点分不出来他们两个。有啦，一个长得不太一样。确定不会很大声吗？我们的目的就是换房间呢、啊。我们想去顶楼。对，我们想去顶楼加盖。你想去二楼健身房吧？对，我们要去那个银座的顶楼啊。哇，那个、听起来很浪漫。好的 ，Debbie。大洋哥比较帅、欸，我觉得小洋哥帅。我们有视频。哇 ，OP。不错。可以哦。有垃圾桶。房间有异味吗？没有。OK。没有什么异味，可能只有腋下的味道。不会是香，喷了很多香水。我也洗了很干净的澡，而且本身就没啥味道，吼。你算是幸运了，跟我同一间。你算是幸运了，跟我这个香哥同一间。我才香哥。我只能说你真的是 lucky guy 啊。谢谢，哎、欸，我有带那个。你真的是 lucky， we don't need 除臭 ，OK？ We're like 太香。你衣服会有味道啊。No way， we're like 串烧。We don't need 除臭 ，we're like 太香。Ain't nothing but a man. Okay, so, 我们竟然穿一样的，只是我不是高领的。哎、欸，我们这样就一样了。哇 ，Thank you, Derry。我们这样就一样了。我的天哪、啊，我们超像。来 ，Rainbow， 来 ，Rainbow， 矿泉水多少钱？糖多少钱？我们再代加个绿茶，不管了，上茶。你知道你要这样被我吵很多天吗？没关系，我觉得这几天大家都会很累，累过头就是要这样子。但是明天我就要出去逛逛。对啊，去吧。刚刚也算逛吧。刚才是啊。All right, guys, I'm Charlie Street, share my left wing. We're in the silver seat right now. 真的叫 silver seat 吗 ？Silver seat 是什么？银座。屁啊！你刚刚跟我 OK， 你刚刚跟我 OK 程度哎。我看一下。我以为真的叫 Silver Sea 了，我讲很多遍了。银座英文，银座日本銀座。Ginza， 哦 Ginza， 警察啦，警 police officer 啦。Ginza， 他找我绝，他什么都 OK， 他现在很敷衍，就什么都 OK， 什么都 OK 这样。OK， we got trash can。We got trash can。Yeah。然后呢 ？Do we get trash can here？哦，你刚刚是问句哦？哦，会不会哦？我以为在跟大家说，哦，我们有垃圾桶哦。不会是这样啊？就是我就我又问你说 ，We got trash can？ 我们有垃圾桶吗？我、如果我说我们有垃圾桶，哦、，Yeah， we got trash can， we get trash can。Okay. See， we get trash can。Okay， we get。So we got trash can？ Yes。Do we have trash can？ Of course。Where is it？ Trash can？ Can I use it？ I need to take off my contact。Let's don't put it here because that is the place we're gonna sleep. Oh, you take the contact and give it to me. No, I don't think so. You put it here. Why? You put it here. Why? Because this is where our feet belong. That is where our head belong. Okay? 这个语言切换你喜欢吗 ？Ski days. Room service? We didn't order any room service. We ordered. Oh, yes, me. Oh, yes, me. Nasai. Oh, yes, me. Nasai.啊 no， 明仔再过背过来。OK。Good night， good night， good night。See you guys tomorrow。Take care。Good rest， good rest。Good night。Right， 辛苦了，辛苦了。哦，你们要出门了。你们要去看肌科的。Wow。有没有卖通鼻液啊？通鼻液可以帮他买通鼻液吗？就是那种你知道鼻子会凉凉的这样。我帮你看一下。你说那种绿油精管珠瓶吗？有的话你也帮自己买一个，我送你。OK， 那我。OK。顺便帮自己买过一拳蛋。拜拜。拜拜。哎呀，这样呢？哎，可以帮我买一颗二号电池吗？你要电池干嘛？就是最常见的长方，最正。他要长方形的电池哎。到底哪里有长方形的电池了 ？You got rectangle size of the battery？ 还有电缆，我怕它没电，但还好，现在还好，现在还好。长方形的电池你没有看过吗？买过一拳都要爆炸。不是长方体哦。对啊。就是很常见，金顶是二号。接下来没有白色的午餐。还是三号电池？这个没有哎。对吗？就是这种刚出来。老师。这种。苹果老师。就是可以请你回台北一趟吗？我有一件外套忘了拿。外套忘了拿。没事，皮已经很帅。是。我们有哎。真的。哎，好，那不用，谢谢。好。路上小心哦。路上小心。
好了，我尽到我该做的责任了。如果真的发生什么事情在路上，我真的也没办法怎么办，对吧？我该叮咛的都叮咛了吧？小叮咛的，我刚刚小叮咛的。你真的很温暖耶。我刚刚小叮咛的。你真的很温暖。我只是用嘴哦，我没有用身体去行动。OK。对啊，所以我能做到就这样。那你玩过果园、菜园、动物园吗？没有，我刚刚其实想玩果园、菜园、动物园，我忘记了。我想玩青蛙、企鹅、阿米巴。你到底怎么玩？两个人没办法玩，我们等苹果老师他们回来教你玩。那你今天晚上吗？不要了吧。明天啊。不要了，明天早上6点要起来。哎、欸，我们这一趟很多人，我们可以玩狼人杀。啊，我没有很喜欢玩狼人杀，你们玩啊？我超乱的，我就是那种，我就说我是狼哦，我绝对是狼哦，然后大家就真的觉得我是狼，然后我真的是狼，骗不了人。啊，我说我是平民啊，我第一晚就被杀了。哎，我告诉你就不想。我根本就没有参与游戏的这个。请去银座和光，在有限的时间内，我们正在与迪士尼合作。哦。They can collaborate with the Disney. What place? What store? It's still open right now? It's still open right now? 对，我真的毫无游戏体验。期待礼拜天跟我们相见。我们礼拜天要干嘛？彩虹文化节。是礼拜天吗？好像是。期待 ，Welcome to the。期待你发现我的爱无所不在。就大家只会两句啦。对啊。我想，如果我现在唱一句歌，他唱不出来就GG了。没有浪漫基因。太过聪明。你的小脾气。的安心。因为爱呀呀！啊，明天 round down 你看？我们这边没有明天 round down 啊。有。哪有？有。真的有。25有啦。哦，那是手机里的、啊。没有，它印出来了。它是一份是一天，今天看的是24到整天，今天可以丢了。我告诉你，明天是在干嘛？明天就是早上我们就去。Freeze， 不用讲。对，好，明天就是早上出去那一趟回来，回来之后。我们会再出去一趟，那一趟就是眼镜嘛。对，然后那一趟、就是、有眼镜的嘛。有。对。这不在像同一个东西吗？对。有笔有眼镜嘛。有笔有眼镜。OK OK。对，然后那一趟结束之后，接下来就是晚餐见了。就这样。嗯。那明天很轻松。对，明天是比较不用任何的制式。其实今天也都 freestyle， 根本在机场对的不一样啊。All right。哎、欸，真的怎么真的是小秘书哎？嗯，你在刚才跟我报备 schedule 吗？过去。我爱上的人他是个无赖，不请自来将我心门踹开，哄骗我说出所有的爱，不能真将来，你太贪玩了，亲爱的无赖。在我最爱你时候躲起来，魂牵梦萦，魂牵梦萦，魂牵梦萦，投了，魂牵梦萦、啊，躲进梦里，也有魂牵梦萦，有吗？有吗？魂牵没有，有，我给你发誓，我跟你赌，有怎么办？我跟你赌10000日币，要不要？没有怎么办？就10000日币啊，来赌，我赢就你给我，你可以给我台币，什么意思啊？这样，魂牵梦萦。魂牵梦萦。好，如果有这句的话，我给你一万。好，没有你给我。好 ，right now。好，开。可以。到底有没有？一定有。我每天晚上都在唱哎、欸。有，他有魂牵梦萦。你是听什么盗版的、啊？没有。到底有没有？我很紧张啊！到底有没有啦？有，我们已经赌下去了。10000日币是多少台币啊？2000块左右吧。到底有没有啊？哎、欸，到底有没有？我现在突然你知道吗？害怕了。魂牵梦萦，下一句什么？我没有印象啊。退来啦！退来啦 ！Come on！ 我要洗澡。10,000 Come on！ 我要洗澡。嘿！10,000，大家都给我作证，小秘书欠我10,000。来，魂牵梦萦，大家去密那个。
我要去洗澡。哎、欸，提来 ，right now， 一码一码，海牙姑，海牙姑，海牙姑，哎、欸欸、你听我说一句，恭喜毛毛喜提10000日币，快点，哎、欸，不然这样子，我就留在你身上，要买东西我从里面扣，好不好？可以吧？可以。我也不会买什么啦，就咖啡而已。直接给你10000，就咖啡这样，不然就几颗温泉蛋这样。几碗拉面这样，我直接给你10000日币，你就有种就给我大大力力的拍在这张床上，我就觉得你是个男子汉，好不好？拍在脸上有没？你可哎、欸欸、不行，不行是什么？害怕？来给我推嘞 ！What is this？ 哇，真的哎，这是假的吧？摸起来像假的吗？好像有点像哦。是真的吗？我闻一下。嗯，好像真的。这样到底多少钱？这是多少钱？大家帮我翻一下。大概……哎、欸，你自己要跟我赌的，你可以拿回来。你跟我玩没游戏，可以拿回来。10000到没那么熟啦。不好意思各位。没那么熟仔。拿回去啊。没那么熟。拿回去啊。你还真的有拿啊？对啊。你很夸张哎！我跟你说，我没那么熟仔。我跟你讲，我反正我都要给你换钱了，先放我这。反正都要换了。我告诉你，你就继续播，我现在不理你，我要洗澡。反正都要换了，哎、欸，这样有2200，哇，洗涤2200，舒服。你这几天？哎、欸，2200回台湾买一双 Nike， 过得很舒服。啊，舒服舒服舒服，2200回台湾买一双 Nike 6折，上车。对啊，哎，这样算会不会比较痛？啊，就你觉得2200其实还好，对不对？但是一说2200，一双全新 Nike， 这个真讨厌的，这个真讨厌，就只是拿10000日币给你还好。哇哇，还不如搞不好还买个硬碟、啊。哇，还可以买3件你身上的衣服啊。两件，我不是说很贵，我不想买吗？哎，我现在有2件哎，我可以买1黑100。啊，舒服、哦。你好。怎么了？哎，我岳母娘来了，给大家看一下。这是我岳母娘。各位朋友们。小姐，你有没有觉得萧红长得像小杨哥、啊？你看他，你看他发型跟穿着。我儿子在我心中怎么会像谁呢？那岳母娘、丈母娘，不好意思，我刚刚不小心喜提了你儿子的2200块台币，1000块日元。我刚刚跟他讲，我们在比唱无赖，我们在唱无赖。你怎么可以？不是，我们在唱无赖，然后他就唱有一句叫魂牵梦萦，我就说没有魂牵梦萦，他就坚持有，然后就把歌词出来对，他就输了。他对你魂牵梦萦，然后你竟然还。拿他2200。好啊，要这样拿去啊。3000拿过来，我已经感觉到了。拿回去，我不要了，我不要了，回去。早知道不要拍乔姐，后悔了。这种冷暖我已经感觉到了。没有。打扰儿子跟。怎么会这样？事情怎么会变这样？这不是我要的发展，这不是我要的发展，怎么会变这样啊？我后悔了，真的。春宵一刻值千金。耶、乔姐晚安，我要思密。谢谢。我要思密。真的。明天早上有精神。真的，乔姐一句话，我就损失2200，怎么会这样？还要倒贴1000，怎么会这样？是2300，是3000哦。对啊，怎么会还要倒贴1000？晚安，乔姐。晚安，嘉贞姐。晚安，心情好好，现在闷掉了。我们明天早餐。我想乔姐不在。舒服。哎呦喂！是什么？我洗澡。我会放音乐哦。放啊！你要放什么？不要放脏话的歌就好，因为我知道你喜欢听那种脏话。我从不听这种歌。真的吗？那你都听什么？我魂牵梦萦吗？今天我在那个巴士上给你听的。哦，纯 instrumental。没有啦，现在可能会听点别的，现在可以听点坏一点的歌。没有各位，因为我本来就没有带那个这边的钱，所以我本来就要跟他换。我只是先跟他借而已。He had a horse。对啊。这能播吗？真的吗 ？He had a horse。Horse。Hole。Horse。Horse。Oh, horse。哎，你吃一个这个。
哦，不行啊，我才在用手机啊。哦哦。我一睡死，我明天不起来了，我觉得罢工。不是，不是那个，不是那个，这是另外一个。是什么？就是对皮肤好的。但我不行，我太多药物了。啊、我中毒了，我已经在吃 A 酸了。Alright, guys, double tap the screen, come on. Guys, we really need 20k, guys, please, 要不咯，拜托拜托。我们今天聊天聊得很开心，但是我们还是要打 20k 啊。我今天是真的不想打 PK 了。我今天是真的不想打 PK 了啦。我们城堡完成一下，我们就聊天就好了，多欢乐啊。你有带卸妆吗？你有带卸妆吗？你有带卸妆吗？他听不到，事实证明真的听不到。我要过去才可以，他听得到。我先整理一下行李。没有，他真的听不到，因为浴室门在这边呢，他听不到。他真的听不到。你有带卸妆吗？有啦。干嘛叫那么大声？我怕你听不到。所以你刚刚跟我讲。三次。我真的。对没？因为门在左边呢、啊。对，门在我左边。对啊，没办法，真的听不到。哎、欸，我卸妆在哪？傻眼，没带。需要我了吧？啊，有我带。好吧。你有带？有啊，我带两个，我带一个外用的，我带卸妆、精华、防晒、试用包。我比，哇，你还有防晒啊？就是他送的试用包。Guys, can we complete the target, please? Please, lah, pleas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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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lease. I have no energy. 啊，礼拜日有机会听你们唱歌吗？啊？礼拜天有机会听到我们唱歌吗？没有吧？没有吧。不要啦，你们在这边听就好了。他的歌真的 range 很广哦。欸，其实我可以边直播边卸妆欸。可以啊。可以哦。嗯。但我要帮你拿东西吗？不用。你有镜子吗？我没有镜子。好吧。那不就你的镜子？欸，这个直播太真实，对啊。但是我们要达标啦 ，guys， we gotta hit 20k， guys， please， everybody 众筹，好不好？我们众筹，我们就不 PK 了。Everybody support a little bit and let's, you know, let's, you know, 欸，收集怎么说啊？忘记了。Select 20k, guys. We can select 20k and then we don't have to PK. It's really hard for me to PK right now. I'm very enjoying the vibe right now. I just want to share you guys, you know, what we do today in the night of the Japan. I just want to talk to you. Ooh, what's say? That, look at that chest. 太粗了吧。20k points, guys. 欸，你要那个吗？哇，你的腹肌是不是有点夸张？喂塞，这个不能 share 吧 ？It's okay 啊，没关系。拍啥子啊？没关系，那个对我来说应该没什么用。哦。有用吗？你有鼻塞吗？有。有用。马上通。对。真假？试看看。这个是已经擦过的状态。他的腹肌现在很爆裂了，但他身体比较偏短，所以一切都看起来刚刚吃太多了，还是觉得吃太多了。孙盛熙吗？嗯，不是，不是蔡健雅，不是蔡健雅，好熟哦。这怎么用？这怎么用啊？教我一下。靠压。这样捏啊。那个壳呢？对。这样哦，然后整个插进去。有游泳池溺水的感觉。好，洗澡。有游泳池溺水的感觉，哇！我的妈呀，好 strong， 这个非常 strong。
他没有骂脏话，你们听错了，你们只会听错好不好？这种东西我不会承认，不好意思。Thank you Star, Thank you guys, Let's collect 20k. Thank you JoJo, Thank you Uji, Thank you. 我真的带了太多衣服了，根本穿不到。来，我来卖衣服了，各位，开始起标价。You guys want this one? I'm gonna sell this one, guys. This is what I wear today. I'm gonna sell this one. 你们想要吗？ I'm gonna sell this one.Who have the highest gift? Who can get this one? 谁有送最至高无上的礼物，就可以得到这件衣服。起标价1000，一个热气球开始好不好？这个是1000。I'm sorry, star from 1000。签名吗？签呢？这很贵，这衣服很贵。你们真的要吗？你们要吗？算了，我这样好像是不合法的，我怎么可以贩卖我自己的东西呢？我们还是不要玩这种东西好了，太危险了。Thank you, 阿珍 ，Welcome。好难保存，不会好，为什么会好难保存？不会很难保存。怎么会难保存？内裤？什么内裤？刚刚那个不是内裤啊，是我的那个什么？刚刚是那个毛衣啊，毛衣。我现在正在折衣服。I'm folding the clothing。只会待几天，4天吧，4天3夜了。第一天已经过去了，今天早上6点了，我的妈呀，我要死掉，我真的要睡觉，好累哦。I'm really sleepy right now, guys.不用担心什么。Not sure。我今天喝好多水了，我应该不会逛街，太累了。今天太累了，我昨天不是直播完很累吗？我就没睡觉，睡不着，然后，我直接就忙到现在都没睡觉。然后一下飞机就是连续6个专访，6次拍照，双人、4人、个人 ，ID， 各种哇，所以我真的体力已经透支了。你回老板。别开玩笑，谢谢你的好意啊！现在不会嘛，就很累啊，真的很累耶。Really, really tired, guys. You guys can feel like I'm almost fall asleep right now. Almost. So, guys, we have to hit 20k, guys.Otherwise, I'm gonna die in this hotel, guys. I'm telling you. I'm gonna die in this hotel.真的很累啊，
哇，你好，你也知道，对啊，他们的衣服超赞的，我在那边小买了一件牛仔裤，很好看，就是我现在身上穿的那件，他们的，大家可以去你好逛，超帅，现在衣服超帅，去那边逛，然后报我的名字，说我看了毛，绝对不会比较便宜，好，绝对不会比较便宜。但是你可能，你进去就找威力哥，我要找威力哥，可以请你帮我推荐适合我的衣服吗？绝对会找超级适合你。我是个不怎么花钱买衣服的人，我是个不怎么花钱的人，但是我却会花钱，就代表这个东西我必须拥有，你懂我意思吗？我有分的，我买东西有五个原则：必须拥有、需要。想要，不需要，愚蠢。当你知道这是必须拥有，你就知道这多珍贵。所以我很少花钱。好看啊这是我的香水，香哥没办法。欢迎拿铁。It's not the L. YSL. 。Guys, can we please hit 20k, please? 必须用的香水，对。YSL, you got it. You need YSL. You really need YSL, everybody. You must have YSL.没有 And we got Hermes. This one. 必须拥有 You know? Good stuff. Highly recommended. That is what you need. Thank you, Jojo Jie. 这是明天要带领你进入的哇哦！谁会听这种歌？I need this tomorrow. 先把它打开来，明天就比较轻松一点。怎么开啊？我是老人了，我不会开影院镜。我200度。没有，我眼镜随便用。我眼镜就不讲究。他也是没有把垃圾桶拿过来啊。哦，有了，拿过来了。Just beep. 必须拥有 ，everybody。Another perfume, cologne. Oh my god, smells so good. I got 3 cologne, different flavor, guys. He 真的歌路很广，傻眼。And this is what I'm gonna put on my face tonight. This is called Accutane. Oh my god, Accutane, guys.Makeup removal. And oh my god. Where's my Accutane? We need this one! Very important, guys. Very important. This is my Accutane. I take this every day. Hi, 小白Alright guys, can we hit 20k please? 我太多香水了。
这只是其中一个而已，微不足道，其中几个而已。然后呢，我睡前会用这个东西。Before I sleep, I will use this. So I remove my makeup, I wash my face. I wash my face and I'll use this. This. Hello! How are you? Konnichiwa! Hey, konbanwa, oyasumi nasai. Watashi wa Gawi desu. Hey, hi, Gawi-san.啊喏，我大起哇，三十六个小时没有睡觉了。哇、wow, 哦 ，You didn't sleep. Yes. Are you okay? No. Not okay. Why? Because I'm so tired. So poor. So poor, Parker. Who's so poor? Who is so poor?Who is poor? Let me know who's poor. And you got 7 straight win. Really? Yes. No, I see 8. You see 8? Yeah. Hey guys, everyone, Parker recently so strong. We tried our best, everyone. Yes, very Parker rough. Recently. Because my family loves me. Hey, 那边现在几点？十一点。对，11:48。十一点，那、啊、你什么时候睡觉？直播完。我早上6点比较不好。我明天要去打球，你不能打。啊！哈哈！我想打、啊。我想打。Guys, triple everyone！ 我想打。明天我跟那个 Laren 一起打球。Laren。哎、欸，帮我看一下球。你一定是最强啊！你那个……哎、欸，我不会，我随便打。你真的是职业水准。哎、欸，你得的分比我多哎、欸、！Are you kidding me？ 屁呀、啊！你三分球一直 chuck， 想怎样、？Guys, this is the triple time, everyone. Come on, let's go. Let's win this game, guys.Let's put on top. Rara, adieu, everyone. Triple. Heart. Wow. Thank you, star. Oh my gosh. All right, guys, triple. Thank you, Yur. Thank you. Let's break. Are you sure? Everybody. Rara, thank you.Let's go, everyone, guys. This is triple time, guys.哇，大铁哥也太久没见了吧，大铁哥。谢谢。Wow. 感谢我姐姐。谢谢我 NY。哇哦。Our first game, 那个是 how can I say your name? It's a him. Send me orange heart, please. Thank you. Have first game. 感谢我姐姐。姐姐晚上好。东东一。Gosh. 太扯了。Oh my god, level slate. 我以为我要输了。I thought I lose. Guys, do you have a miracle, guys?You have a kiss. Guys, we really need a miracle, guys. Guys, we really do need a miracle, guys. How is the weather there, Parker? Guys, 舒服。舒服。真的，我真的不是我说啊。外面的月亮比较圆，外面天气都比较好，真的。好扯。是不是？好扯。过敏的人去日本就比较不会，有吗？有这回事吗？我爆过爆啊！现在过爆，
还在过爆，过爆。没有，因为他这个饭店的窗户不能开啊。哦，他不是很干吗？但是日本的他的日本的装法跟我们那边差很多。嗯，不同感觉。你喜欢吗？没有不喜欢，嗯，不习惯感觉。我觉得还蛮帅，我很喜欢他们的这个头发，他们喷那种 wax， 就是那种消光，消光超帅。他们头发是消光的，就是你看雾面的，你知道吗？超帅。嗯嗯 嗯，但现在看不出来了。对，现在看不太出来，看不太出来。快点听高威，快点 ，everyone， 等你 seconds， 下面 watch out for sniper， seven wing cut。Guys, please don't count my seven wings, everybody. Don't count my seven wings.开始秀照片。I just want to leave in this moment forever. 感谢蛙姐姐。Thank you, Lalva. Are you a new girl? My, come on, heart.Wow, you guys are amazing, everyone. You give me one more chance, Gawi? Of course, you are my brother. Baby, all right. Baby. I'm your little brother, you are my big brother. Okay. Okay. We are going to win this game, guys. Parker. If we win this game, no PK tonight anymore. Well, this no, is coaching. You know, this is coaching, love.哎，Parker，你万圣节打算万圣节打算要办什么？万圣节什么时候？快了，下礼拜啊！快！我生日在万圣节哦。你生日几号？二八。欢迎熊哥。哇，你生日二八啊？啊，你要什么生日礼物？三一月。你是要什么生日礼物？礼拜三、礼拜五打球，礼拜一、三、五都打球。靠，这个你不要讲这样，我想哭，我觉得好可怜。啊，我觉得很好玩啊。我觉得就会觉得，原来其实打球就是最棒的生日礼物。是啊，真的，跟朋友一起打球很舒服啊。哎，真的很好玩，是真的很好玩。哎，挥洒挥洒汗水在球场上，哎，很舒服啊。是真的很爽。Everyone, let's go tap the screen, guys. Fighting, guys. No mercy, everyone. No mercy. Yeah, hey, yes, a little bit mercy, please. Very tired. Get, show some mercy, okay, guys. Anuger, thank you. BB, Angelica, tap the screen.面面 ，fighting， 高威 ，fighting，fighting， fighting， 听高威 ，let's go。对，我的衣架也不在你那里，这里收。Mickey， guys， wait for double， guys， get this one， guys， no double， 没有没有。Guys， no mercy， no mercy， guys， get this double， 30 seconds more。If Parker know who is Puppy, that was fun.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我要介绍一个朋友给，我要介绍一个朋友给你认识。之后等你回国。你说直播还是说？对，直播直播直播。Puppy，、他超好笑，因为他英文，他讲英文，可是你英文比较好，有没有感觉可以激出更多火花？All right, guys. Guys, triple time, guys. Guys, come on, let's. Fighting, Team Gawi. Guys, triple, triple. We gotta hit this triple, guys. Everybody, out low. Come on, come on, come on, come on. Tripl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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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riple. Triple, everybody. Triple, 30 seconds. 30 seconds, triple, everybody. Oh, no.Please.
please, everybody. Triple, thank you, Christina. Thank you, Carl. Thank you. Thank you, Wei Wei. Thank you, Mijang. Thank you. 哇 ，Thank you, 香菇。呜 ，Thank you, 香菇。奇怪，六倍怎么会到六千？哇 ，Thank you, Donna. Thank you, Yer. Thank you, Tree. Thank you, Yer. Thank you. 哦、oh, 嘘。感谢我铁哥。哎呦我的妈呀，这到底想怎样？哎呀，日本今天直播风水不好啊，不能怪我。风水 no good， welcome Jason Win， 风水 no good， 哈啾，JJ， this one for you， 哈啾，哈啾。two， 两罐，太夸张了吧 ！Two， 三罐 ，Three Red Bull， 打不了，再打就是四罐了，没有那么多罐了，别打了 ，Two， 个四罐，太夸张了啦！Gosh. Guys, three seconds. Oh, no. Oh my gosh. 不要跟我聊天了，不要跟我聊天了，你们都不要跟我聊天了，不要理我了，真的，我不行了。Thank you, 姐姐 Nuka, 果果 Lara, Thank you, 马卡西 everyone. Why is did a great job. Honey, thank you. 哎 ，NY 怎么那么强啊？Because he is, she is my big 姐姐 My God, never met a wife before. That is getting scarier, guys. Waiting for you come back to Taiwan, Parker. For basketball game? Yes, next week. What, Monday, Wednesday, Friday? 太多了啦。还好吧。Monday, Wednesday, Friday, and Sunday. Wednesday. Every other day, you know, every other day. Every other day. Okay. Hey, one day, once a week is not enough. You know, we got a huisa, you know, 汗水. Huisa, 汗水. Yeah, we got a huisa, 汗水, you know. Okay, Monday, Wednesday. You know. But.前提是你要有时间 you know, we gotta do some contact. Contact. 对啊 body contact. Zoe, hello. Okay, Parker. Enjoy right, your day. Yes, you too. 加油，拜拜。See you around. See ya. I'm like, 不行了，真的，我真的不行了，我真的想睡觉了，认真。但我想先把行李弄好，然后卸妆，我直播卸妆，然后卸完妆就开睡。我眼皮太重了，真的，我张不开。我先把行李收一收吧。我先把行李收一收。等一下，你觉得我能休息吗？我说过了，我是不会罢休的。我任务没达成前，我是不会罢休的，你知道。眼睛很红啊，那也没办法，好不好？外面有月亮哎，你们看，好漂亮，有月亮，有月亮。我看一下形象。我那个卡到。不会。你确定吗？确定。这是合理的吗？你这样是可以入境的吗？随便。那我整理行李了。哦。我把大家丢这也不管了。哦。敷面膜要敷吧？要吧。对啊。还是要敷一下。但是我现在都没有在敷面膜，因为我脸已经对于保湿这点已经无所谓了。
真的说真的，叫我现在保持也是浪费，因为我就是在吃 A 酸，它就是抗饱食人，你知道吗？抗饱浓汤，你知道吗？这是什么意思？我看不太懂。而且我说做这些戴这些头发的东西，好像都多戴又用不到。对啊，真的。我真的觉得我行李带那么多不知道干嘛。这个要用，这个头发用不到，刮胡刀会用到，酒精会用到。你带酒精吗？我一定要用酒精，一定要酒精啊！你不带酒精吗？我可以做这个吗？嗯，就做一下。我们这几天都住这里吗？好像是。那我东西就可以。就乱丢。Take it out。没有，不行，不喜欢乱丢。我喜欢 organize。我把它放好，不然我睡不着。明天是穿什么？也穿不到。哎、欸，你去下载那个方块游戏好不好？嗯，明天。你去破纪录。你快点去破纪录。明天。呵，明天也在。所以，今天袜子，这个收工了，这个一定都是烤肉味。哎、欸，没有哎、欸，你明天捡起来。不知道哎、欸。我们今天要去。八点。六点跑步。嗯，不要。你先想想你的身体，你已经多久没睡觉了？你明天像是睡觉，不是运动的时候。我跟你讲，你再让我听到的是你说不要，我也不跑了。好不好？咱就一起睡。不要。我也不想跑了。好了，你听到了，你听到不要了。好，那我不跑了。太好了，谢谢你。没有伙伴我就废，好不好？没有伙伴我就废，就这么简单。伙伴后天可以，明天不行。就这么简单，没有伙伴我就废。后天可以，明天不行。后天为什么可以啊？后天反而不行吧？后天可以吧？为什么？后天为什么可以？为什么不行？哎、欸，他有预保哎、欸，半穿预保就好。可以。明天为什么不行？明天。明天为什么可以？那明天为什么可以？那为什么后天不行？因为后天事情很严重啊。没有啊，都很严重。不是，不一样严重。你是可以三十几个小时不睡觉的人。可以。可以，你不用怕。哎、欸，为什么我有两件毛衣啦？到底什么意思？我不太懂。完蛋了，我搞不清楚。什么？我是要穿哪一个、啊？明天？明天是这个。那个，这个吧，我记得是这个，他加照片是这个，对，他、啊、这是什么？为什么是这个？传送，灰色那个，没有，西装的时候，哦，那是送我哪一件？这一件 ，no， 这两件中一个，这我就不知道，因为我没有，哇，尴尬，尴尬了，你不问江姐、啊。我现在问不了，不想问。哇，真的尴尬了，我真的不知道哎、欸。不知道呀。就是啊 ，figure it out。You raise me up， so I。我也不知道，但我觉得很好笑。哦，喝大便。对啊。可恶，我应该看下面的，我看上面干嘛？白痴。好呆。我到底要穿哪一个？我搞不清楚，真的。我、好痛苦哦。明天白色那个。你可以帮我拍张照片发给我，拜托。我现在没手机，你就帮我拍张照片，拍张照 ，please。我知道。就这样，这两天，随便拍，随便拍。好，然后呢？没事，发给我。烂。就好，就这样，这么 easy。奇怪，我裤子是穿啥？我现在不知道，搞不清楚了。啊？你明天？是哦。对。啥耶？好巧，照片。照片很重要哦，不然真的完蛋了。为什么让他穿啊？不用放行李啊！啊，问那么多问题是想怎样？
才被我封锁。开玩笑的。场地就没有很大了哦。你们到底想怎样？不要这样。Give me a break, give me a break。这件裤子很好看的哦。Take my hand。没有，真的没有这首歌。One Direction。这首歌是 One Direction。哪一首？I'm so sorry. I don't get it. This is in the best. Demo, you said, no, no, no. So tell me why, baby. Why? So tell me why, baby. Why?All of you。不要说，明天应该七点半起床吧。不要说了。你要几点？六点。不要说。闹钟会响。好了，我设好闹钟了。时钟。这是我等下穿的，是你要穿的。要来把面膜拿掉了。等一个大，他脚，他脚不了，不要，也是我的。我在想我脏袜子要放哪里？脏衣服。哎，我要干嘛？把我那个面膜拿掉。哦，对。这是什么东西啊？哦，这是吃的。Guys, let's hit 20k, guys. Come on, please. Please, la, please, la. I'm begging you. 这样可以吗？ I'm begging you. I'm begging you。 我们真的很累耶。有人在唱蜡笔小新的歌。蜡笔小新的歌。对啊。我们就不能休息齁啊，我没有。我不好。我会慢慢的等红灯变绿灯。完蛋，出事，我 round down 不见了。明天没差，反正我也做今天的功课而已，明后天的我也没做，再说吧。慢慢的，如果要用那个身体乳，那你用，我觉得有什么不？身体乳 ，It's okay. I'm supernatural. I don't need 身体乳。Myself is already 身体乳， you know.、Okay. You guys have to 萃取 from me, you know. 离谱了，兄弟。听起来偏油。
啊，你这样放着，人就不见了。我拿洗面乳。哎，你记那个，你不要，你待会洗澡的时候你就小心哦。那个刚才放水跟热水、冷热水那个，我转错，我直接被烫到。你不要转错了。那个水转错边了。对。我要关水就转到那个变烫。你是说，你的意思是说，他这边跟驾驶比较相反，连转水也是相反。对。OK。嗯。我跟你讲个坏消息。是吗？我那个洗面乳带成什么？我洗面乳带成那个。精华液之类的吗？对，是最后一个那个，就第二个，不就乳液吗？对。我这里有啊。我带错了。我刚才直接拿那个沐浴乳洗脸。什么？我忘记拿过来。所以你也没有。我有啊，对。哇，这么少哎、欸。小小的。没关系，反正我够了，我们才几天而已。我只需要卸妆而已。够了。That is all I need to do.这个是卸妆乳，有看你要不要，在杯子里。哇哦，这水是不是可以直接喝啊？我们桌上有水。这水可以直接喝吗？我记得日本的水龙头水可以喝。洗澡直播不可能。这么刺激你！你现在来一个超抖，我跟你讲，我现在就直接脱了，好不好？我就这么敷衍。他们这边卫生纸是不是没有那种一节一节的，一次就是那种很环保的那种。OK。够累的，到底。开蟹。这一盒是干嘛？我这盒这么厚，看一下。天啊，这很难切，这也太厚了吧？那你用那个。我天，今天用喷的，喷那么厚。那蛮好的。好的，晚安，再见。再见。哇塞，完蛋了，超厚。写到天荒地老。问天，问大地，哒哒哒。你这样是一觉到明天早上吗？我会啊，不然是一觉到半夜吗？对啊。你会起来尿尿吗？不会。那你可以叫我起来吗？尿尿的时候吧。对啊。我会起尿尿吗？排队吧，也不用到一起啊。没有那么穷酸吧？你要我在起床的时候特别叫你起来尿尿吗？啊？你要我起来尿尿的时候特别叫你起来尿尿？叫。那不就是在叫你起来重睡吗？就喜欢重睡啊？怎么了？你喜欢起来重睡？哎、欸，一个晚上可以睡两次，你不觉得很舒服吗？是的。明明就睡一次东西，可以睡两次。真的是很划算。这叫幸福。回家幸福。Oh my god！ Oh my god！ 我这妆卸到民国几年了？好舒服哦！我这妆卸到民国几年？哦，好痛苦哦！再也不化妆了。哇，他们水好冰哦！好棒哦！我这妆要卸到明天早上了。女生，你们女生好辛苦啊！你们妆更复杂，
更厚。太辛苦了，我理解你们了。恭喜你，恭喜你啊，恭喜你啊。那我明天可以拿到什么？拿到我的爱。好，谢谢。Got it. Not number two. 我到底在谢什么？看不太懂。不好意思各位，我实在是不喜欢卸妆，稍等一下啊。啊！我是公主，你是公主啊！不要我，我不搞 gay 的、啊啊、我是直男，别搞我呀！啊 ，Parker， 嘿 ，Parker， 嘿 ，What are you doing？ Parker 卸妆吗 ？It's legging everyone. Yeah. Why everyone say legging? You want to go to sleep? 没有、yeah. ，Parker is to punishment 光光。This is punishment. Okay. Oh my god. Oh, it's very good. It's a liking everyone. I like Luke Parker do punishment. Yes. I was more drink. 头发有点变红了。哎，对。有点红。我也觉得不知道为什么。Still liking. 发青了吧，应该是。光光，你的观众有说看听不到吗？听不到声音还是什么？听得到呀，可以啊。Better now, it's a better now. Okay now, okay. Okay, now it's okay. 那我再找一个，我再找一个进来凑热闹。好 ，OK。OK。嗯。比较少玩。最近听到最多的话题就是啊，都说我的头发不错。好看啊。是不是好看的？是好看的。Parker still do punishment. 啊，这个啦，这个。No more leg. Okay, no more leg. 来找 Parker 的好朋友了。Who is Parker fan? 还有Jin. 还有谁？洛洛。老老。我快下班了啊、哦！哎呦，这么早、哦？差不多呀，十一点了。那现在怎么这边播？这是什么地方？控制得很好哎、啊。是你控制得很好哈、啊。OK， 各位怎么了？怎么说啊？找你打架、啊，不然嘞。Gavi 找的出的局，哦、听 Gavi 的。特地来这边找我打一架就对了，你不知道我会棉花拳吗？看来你是不明白了哦。我可是会醉拳呢。OK， 我是不是要这样？我可是会捶你的小拳拳。来呀，那我看看 Park 你会什么？我会。圆圈圆圆圈圈，甜甜甜甜甜甜的我。大哥，化骨绵掌。哦，你说那个水声哦，那个水声是那个，就是那个冷气的排水器的声音。Okay, 各位，我们就是说连线过来，然后各聊各的这样子啊。你们说吧，要玩什么？来吧，我都行，你们说吧。玩简，那就打拳吧。我也行。打拳了，打拳，什么拳？都可以，好，自创都可以，好不好？可以，没问题。打拳是不是？嗯，好，我们分吗？还是我跟阿广一组？黑白，黑白。OK，OK， 黑白。华哥，黑白配。黑白配。OK， 快来，你们得打拳呢。Yeah， let's
go, roll roll。看来他们是得打钱啦 ，OK， 给我们最正宗的少林武功，可以吗？可以，我是蛮期待广广的。听说你期待我？听说广广以前是去少林寺是吗？是认真的吗？真的啦，你假的啦，怎么可能去少林寺啊？啊，没去少林寺啊？谁说的呀？这个怎么是传声去少林寺了呀？啊好，那我们就等等见了啊，各位武术大师们，哎、everybody, 各位武术大师，我们很受欢迎啊。Everybody, okay, 我们很受欢迎。武功，我们非常受欢迎。功夫，对，功夫，功夫 ，Chinese 功夫。Yes, 功夫。Yeah, OK, 闭麦了啊。Mouse. OK, ladies and gentlemen, we are the Chinese 功夫。对啊， okay. 我就想是我的水龙头围观。不是不是，因为他这边哦，这边因为地下室的关系，所以他会有一些管线，你知道吗？有一些管线的问题，所以就是说有的时候会突然有那个，所以我们这里的就会一周会有是放音乐，所以其实听不到，人家会以为是特效。OK，Ladies and Gentlemen， 来，各位，我们这快要在这个即将要就是下播的这个前一刻呢，看到了这些特效子们突然跑过来了。各位，我们还是一样，不担心，不紧张，各位稳住架，来 ，OK，Ladies and Gentlemen。Last game, please. 等一下哦，换首歌，换首歌，各位。Robin。来 ，Ladies and Gentlemen。三十多三 ，Ladies and Gentlemen。Girls are Chinese people。哎呀。Lego， 好恼火，你知道吗？好恼火。Everyone, just a double time, guys. Airport, everybody, airport. Guys, everybody, everyone. Hey, okay. 两倍。我的翻译机总是坏。Guys, no, no, no. 欢迎进入国语频道。No, no. 让我很生气。感谢华妃，感谢军舰，感谢卡卡 ，Thank you 卡卡 ，Thank you Bloomy Thank you。两倍 ，Ladies and Gentlemen， 瞄准我的脸，二十下，非常给力啊！感谢阿莫，卡卡。感谢阿莫，谢阿莫，感谢平安，感谢糖糖，感谢。Yes, yes, be family, one by one, okay? Unity, unity, let's go, let's go. Let's go, let's go. 感谢猫猫，谢谢猫猫。Okay, one by one. Thank you, Kaka. Thank you, Lily. Thank you. 感谢小陈，谢谢小陈。Thank you. 感谢金烈。来，各位，等一下，我看到这是谁啊？对广广表了一个爱心啊！有来。好，不要那么激动，不要那么激动，冷静一点，冷静一点哦。早快多了。Thank you so much. Everyone, fighting. Oh my God. I feel it is so good because my chestling is so fast now. 靠，连了 WiFi 以后这么快啊，他妈！注意安全，各位小心，各位小心。Guys, be careful. Guys, be careful.感谢平安，谢谢平安 ，Thank you, Five Nights, Everyone, Five Nights, 萨瓦迪卡 ，Be Family， 请大声的念出。各位，最后一分钟，最后一分钟。Please read our answer loud. Be Family, Thank you, Five Nights, 越南的兄弟万箭齐发。好，各位，最后是秒，最后是秒。Guys, watch out for sniper, 姐姐们。各位蜜蜂朋友，准备万箭齐发。哎呀，足足会员等级29。我靠，我行了！各位，最后30秒，最后30秒。现在我感觉哇，大家把榜占满了。Thank you， 哇，赞！感谢马跳，日本的大飞机。
谢谢来自日本的大飞机。各位，最后十秒，最后十秒。有可能吗？有可能吗？国一 ，Score Japan Airport。感谢西梦，哇，这次的西梦。感谢小熊。感谢雨云，感谢感谢。感谢我。哎呀，这个！感谢福妹，谢谢福妹，感谢小糖果，感谢小毛球，感谢猫猫，感谢心动，感谢小陈，感谢爱猫丸，感谢苹果，感谢鲁鲁，感谢 TK 创业。哇！牛逼，差一点点。太厉害了！又冲入前进啊！感谢我大力姐姐，太厉害了！哎呀，感谢各位，谢谢各位。感谢大家，我们把房间占满了，各位。Thank you, Tinkali， 谢谢洛洛君。That's awesome. That's awesome. Big family. That's awesome. 看来 ，Thank you, Lily. Thank you, Kaka. Thank you, 颖云 Thank you, Harfeng. Thank you, Tim. Thank you, 红姐 Thank you, Lenny. Thank you, Piano. Thank you, Nico. Thank you, Yumi. Yumiko. Thank you, everyone. Thank you all. 那我们就来啦。能不能正经里面再带一点不正经？放你空腹。哇塞！我靠！嘎逼，你行不行啊？哇塞！举报他，举报他，举报他，嘎逼，嘎逼，举报他，举报他。OK， 举报他，举报他，我靠！还没打完啊！服了，服了，服了。服了 ，OK， 哇 ，OK， 我真的是啊，大开眼界，脱衣服脱了，大开眼界，大开眼界啊！哦，是吗？哎呀 ，OK， 哎，不瞒各位说了，其实我去这个少林寺也待过一段时间，看得出来，然后呢，被开除了是吧？啊，对的。我现在打扫了几个月，发现打扫的也不是很好。然后方丈说：“善男子，我看你的路在直播界。啊”原来如此啊。OK， 好 ，OK OK， 那就撤了啊！感谢阿宝，感谢嘉伟，感谢爸爸，谢谢洛洛，谢谢 Gary， 谢谢 Parker， 谢谢 OK Goodbye。OK， 马上。Yeah， 这什么东西啊？我走了。All right, guys, I gotta sleep. I gotta go shower now. Bye bye, everybody. Bye bye. Thank you guys for support. Thank you, Ling Ling. Thank you, Star, 香菇、九九姐、乌鸡、麦、米江、小军、Felix、Christina、菲菲、薇薇、Infila、卡、Noni、Everybody. Thank you guys so much. I cannot. I can't do it. I have to sleep now. 我真的太累了，我不行了，爆了。Alright guys, good night, I love you guys, I'll see you guys.